把一首《基拉拉》送给你们，带着我大哥田佑的录音，然后一起喊一喊啊，喊的不是很好啊，点赞转发，还有30秒，说我舔田佑的喷的，即将到达现场，等你们哦。还记得这首歌是你最喜欢听的，但是又是最舍不得我唱的。每次我唱你这首歌的时候，你总会告诉我，你别唱了好吗？你再唱，我真的生气了。其实我知道，你这都是为了我好，好像上次一样，为了唱这首歌给你听，把自己的嗓子都唱破了，进了医院打了3天的点滴，直到现在还留下了后遗症。你不是答应过我了吗？你不会离开我，而如今你已经离开了我，去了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。你自己突然间的这么离开了，你留下我一个人，叫我怎么办？没有了你，你叫我怎么过？是你让我相信。相信爱情，相信承诺，相信誓言，相信真爱一定能够成为一人。